有师兄啊，感冒这个发烧，就是温度啊挺高的，然后想吃这个退烧药啊，又买这个体温计，就特别关注这个烧了多少度，能不能烧坏呀，烧成肺炎、脑膜炎什么的啊。就是你没有那个命，你也烧不出来；你有那个命，你不发烧，你也得脑膜炎，也得肺炎。所以别拿那个体温计去衡量去找那个病，你买那个发烧药也没什么意义，退烧药也没什么意义。那么当我们正常人修行啊，修行的人如果精进修行，他的体温要比普通人要高出几度的，这是很正常的。那么在我们做佛事的时候，精进做佛事的时候会有这些反应的时候，大家一定要知道人体的正常生理功能是什么。我们现在人愚痴啊，就会遏制和阻止身体的正常生理的反应。我举几个例子，第一个是发烧，发烧呢是体内需要大量的热能去改变我们身体的细胞，多喝水、多休息、多打坐就可以了。啊，适当的可以用物理的方式，比如说在手心呐、背心呐、前后心呐、脚心呐，用酒啊或者酒精啊擦一擦，降降温就可以。啊，别整得大惊小怪的。发烧是正常的一个生理反应，我们非得去吃退烧药遏制它，阻止它发烧，不让它完成正常的生理反应。那个肝脏会花大量的能量去解这个退烧药的毒，肾也要去解这个毒，就会容易造成肾方面的衰竭和亏损。好，再来。那么当我们胃疼，胃为什么会疼？是不是因为胃里这个黏膜啊溃疡了，有溃疡面了，然后露出神经了？那我们吃到冷热或者是硬块的食物是触及那个神经了，我们胃疼，对吧？或者里面有寒凉的气了，那我们吃那个胃药，很多的胃药啊都是止痛用的，就是别让这个胃疼了，你不准给我疼，要我难受。就好像说这个胃跟你打个招呼说，哥们儿，我这已经溃疡了，你该注意保养了，不能熬夜了，不能生气了，应该把这胃养回来了。我所以疼告诉你一声，完了你让他闭嘴，不跟我疼，别跟我疼啊！你赶快给我把这个胃药吃了，你给我老老实实的，就把那块的神经麻醉了，不让他去疼，让我们正常的生理反应都没有。还有咳嗽。咳嗽是正常的一个生理反应。有一段时间我跟你说，人肾虚，肾呢跟肺有直接的一个关系。当一个人肾虚的时候，或者是长期熬夜啊，还有寒凉了，人就容易咳嗽，就是这个肺里头都是寒气啊。那么咳嗽过程当中就把这些寒气咳出来。有没有时候咳嗽，你有感觉咳嗽以后就是汗毛孔像打开了一样，就是有师兄看到我咳嗽的时候，那个体内的寒气唰唰往外冒啊，所以这是正常的人体排寒气的一种方式。排浊气、肺部浊气和寒气的一种方式。但是我们吃什么？吃止咳药。你不准咳嗽，咳嗽太难受了，咳嗽不舒服。我老老实实，你给我止咳。所以让正常的身体调整的健康的方式得到中断，可以打断。所以人就这么愚痴，你知道吗？不是说人不能吃药，人可以吃药，但是你要知道，人正常的生理调整这些反应症状，你别去遏制这些症状，这些症状是帮我们调整身心的，是警示我们的。你别针对症状去下手，你要针对根本去下手。为什么我们会这样？会咳嗽，会发烧，会胃疼，找根本的地方下手，这才是我们要做的。